接下来为您播出大彰化新闻。新时代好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日的开播大中华新闻，我是林桂英。今日是在新历的106年六月26号，旧历的六月7日，礼拜一。好，这新闻一开始，咱就用30秒的时间来看卖今日有啥物重要新闻。新时代真侪人爱食热热笋，四季江河边川笋啊，浓无东西。就甲民众安怎乌笋啊，现办现食，口感清甜。通常一丛金蕉，只当摘出一片金蕉。想要到河边埕有农民意外种出5胞胎的金蕉，就做景观，予民众感觉真稀奇。花东乡农会为着营销在地农业产品，特别举办万年花产业的推广活动，透过完整营销，加上花坛万年花的名号。最新消息，友善电视指标的金市长日前公布106年金市长入围名单，上届优质的开播大中华新闻，伫咧电讯新闻的品质以及采访、念名的技术等方面，拢得到评审团真高的评价，显示工作团队对于这部优质新闻节目的用心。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日前公布106年金市长入围名单。今年总共有48间有线电视系统、340件作品参加比赛。经过一个月外讨论，开播新兵的有线电视公司再度以大中华新闻入围今年度地方新闻奖。这嘛是大中华新闻深耕地方以及的观察报道再度得到肯定。又搁到了热德顺的三季，秀水乡和平村内一大片的热德顺，然后现慢现食，唔免特别调味，青汁真清甜，就亲像是伫咧食水梨啊同款。对着孙阿龙来到店拿内面，青菜一握，热德马上就红签落来。好好玩哦，好嫩哦！看。卖以为就只有安尼，边仔一学够真济竹笋。每年的热天拄好是热竹笋的产季，秀水乡和平村五东溪热竹笋每一枝饱满又够新鲜。哦，就是它冒出头的就可以采了。对，那你有吃过竹笋？有看过这自己亲自挖这样子？没有挖过哎，就是有吃过，但就因为想带小朋友来体验一下竹笋长什么样子，不然他们长大就是都只吃过没有看过。超好玩的，拜托，那一般平常说玩不到这种东西啊，那那下来的话也是有希望有那个馆长那个厂长带我们来玩，蛮好玩的。你办这活动吼，就是各地区来安尼啊吼。哦，首先甲介绍就是讲，我这个地较早就野地啦，野地就是全树啊树木作地吼。我才用3年前，我用怪手落去开垦出来的，啊，我就是首先即马第3年，啊，人来参观吼，啊，就是食我的笋啊，算有机的就对啦。我专门都肥是都，唔是用咱的化学肥，用咱的牛屎肥，安尼啦。拄挖出来绿的笋，切片白白幼幼，根本唔免啥物调味料，吃起完全无苦味。哦，很甜。然后没有涩涩，也没有那个炒的怪味道，比想象中好吃很多。原本以为生的会很可怕，就很好吃。好吃吗？好吃。吃起来感觉怎么样？对对的。虽然日头真炎，不过伫咧秀水乡和平村吸收清气、无污染的空气，享受绿竹笋的清甜，嘛，让这阵安都市内民众感受做餐人的辛苦，以及庄卡上盖赞的人情味。大中华新闻林桂英秀水采访报道。观众朋友，您敢认为金蕉拢是一比一比的吗？伫咧河尾埕有果农，就来种出5胞胎的金蕉，好看到的民众拢感觉真神奇。河尾埕有一位农夫刘进贤。平常时，伊干那甲做田当作兴趣。伊好建路有一块开心农场，以家己种、家己食的方式栽种蔬果。
最近发现真的一丛金蕉竟然生了五公，特殊的景观让伊是真惊喜。要是安尼大出大入，嘛无注意来看啦，因为算咱种的金蕉，逐工咧看，不是咧生，嘛唔单讲会五胞胎啊，无啥物讲真稀奇啦。啊，伊阮太太发现着讲，甲报讲，哎、欸、耶、欸，老公老公，哦，迄、欸、五胞胎呢，五公的，吼，伊讲五公啊，我哪有可能五公，唔相信。我走去看，头一过看，看四宫。我母讲明明就五宫，我搁第二遍，搁走去看，真正五宫出来，安尼啊，哦，安尼感觉哦，袂歹咧，真稀奇啦。五胞胎金蕉的消息一传出去，吸引附近的民众带着孙仔做伙来现场，就是为着要看卖这五宫金蕉的特殊景观。一丛吼，五公的金蕉，啊是足稀奇的来看，嘿啊，啊无我拢伫厝内用用吼，伫做跳绳，嘿啊，啊跳绳吼，拢足做啊足无用的吼，啊拢会来遮泡茶，啊泡茶在遮泡茶就有听人伫咧讲，啊有听人在讲吼，去买菜回来吼，较紧走来遮去看，嘿，较早顿，带这两个阿孙来。老郑很表示，平常时也是有咧做事。进产只是因为兴趣的关系，所以伊会利用早暗的时间来经营这块地，种的蔬果家己食以外，也会分给亲戚好友。最后，伊阁滚身笑表示，即届进出五胞胎的金蕉，就是代表因厝内五位千金。台中华新闻叶宏武、何美采访报道。花坛乡是国内上届大的万年花产地，大乡的花坛万年花名号。花坛乡农会每年都会来举办农特产品创新营销的活动。拜六礼拜假日两天哦，是再度来举办万年花坛梦想起飞、万年花产业推广的活动。今年哦，更加是来主打无毒万年花产品，继续大乡万年花故乡的名号。在地的传统农地产业结合文化创意，是今年花坛万年花产业活动的重点之一。有花坛在地艺术家现场创作，也有小朋友的地道分享，更加有音乐表演。花坛农会表示，过去万年花茶也就是俗称的香片，让人感觉是正常的农产品。这几年农会积极创新研发，花花段的万年花茶变成精品，提高产业价值。咱一直咧讲，万年花的产业为农业、产业，加甚至今年的这个产业文化的这个提升啦，吼，为的就是要让咱的茉莉花更加有文化的价值，更加有产业的价值，吼。所以咱来到现场，咱看到，甲以往较无同款，哦，伫文化面的这個展示，吼，包括咱的书画展，吼，包括咱的茶席。都比以往的那个质感更好。因为花坛万年花产业捌消失过，这几年乡农会重新打造万年花产业，强调无毒的万年花，也成功再创花坛万年花的名号。一直强调在无毒，我们现在真的是不敢讲有机，真的没有错哦。但是如何把我们栽种的面积让它更多？那另外的话，我们如何把农民哦，三年农家如何套现？一个机制让它有更高的单价，而农民有法度享受，我觉得这个是最重要。除了万年花相关产业的体验营销之外，今年的活动同款连接花坛乡内的农特产品，透过完整的营销，提升农民的收益。台中华新闻张世良花坛采访报道。鹿港镇安平书法宫保留真侪清朝日本时代祭祀文物。透过文物普查，了解文物的历史，进一步来做保存。彰化就业服务通，让您就业好轻松。让我们来看看本周职缺有哪些。
山当铺，鹿港镇中正路332号，汽机车借款、黄金、名表，中小企业打借款、支客票还款，电话775-5919，电话775-5919。宗教寺庙香火旺，佛祖妈祖托你讲，保佑众生万事通，国事家事拢成功。幸福彰化，相信赖安彰，相信赖安赞。人气满点收视冠军皮诺丘，甜蜜男神李钟硕，演技天后胡杏慧，最甜蜜的浪漫恋曲就在 Super MOD。凯播大宽屏 Super MOD 送你免费电影随选随看，遥控器按下 SMOD 就有免费看片金，周周强片随选随看，你家就是电影院。强档电影周周看强片，全区适用看片金。脸书搜寻大彰化新闻粉丝团，按赞分享，再送您凯播影城电影票。更多好康资讯，请洽新频道数位有线电视。凯擘大宽频300Mbps光纤上网，下载超级快，无线上网一样快，给你一眼瞬间的极速，快播0809-009-658，凯擘大宽频，学生独享光纤上网699起，申办就送奖学金哦。凯擘新频道，详情需求都知道，享受 HD 画质超清晰 ，HBO 豪华电影，还有体育都给您。拿起遥控器，就在223至233台，新频道第四台，给你满满的大平台。欢迎回来新闻的现场，我是林桂英。明仔是拜二，嘛是旧历的六月初四。根据同事记载，明仔在围攻在东南方，好时是在起在1点到下晡的1点，适合这个立体跟纳宅。另外，有啥物代志是爱特别注意的，咱做回来关心。鹿港镇岸边四合宫庙内是保留真侪红青条、日本时代牌匾、神尊以及祭祀用品。彰化县文化局就透过文物普查活动进行调查登录，修复保留珍贵的庙宇文化资产。鹿港岸边镇四合宫自清朝时代就有，不过被发生过火灾，重建了后，真侪文物为日本时代流传到现今。透过文物普查，希望会当了解这挂神明甲文物的历史，进一步来做保存。文物普查就是咱文化部即卖咧推动的文化普查案，啊，即个调查的对象就包括，因为这栋庙古早伫清朝就有啊，啊，捌烧过，了有登记，登记了后，足侪文物吼，为日本时代留到即卖，啊，嘛有可能嘛有清朝留到即卖文物吼，啊，所以即卖推动这种文物普查，就我都甲庙到底。有啥物物件是清朝留落来，日本时代留落来，啊，咱逐一做一下研究普查，啊，普查较好个、较重要个，咱就甲进一步，甲伊送去文化局做登录个古物。啊，不过你要登录古物之前，就是要做文物个基本个资料个调查啦。所以今个工课就是做这个工课安尼。台基不安尊王、贝纳、神道、门神祭祀用个器具，文化局人员一一翕相做记录。是用个器具，哦，啊，拢总有十几项。啊，有彩绘，啊有陶的，啊佫有茶，啊茶是上济啦吼。所以，阮就透过即届研究案，伫半年的时间，要甲即几项、十几项的物件，啊甲研究出来，啊甲较重要啊登录的哦，上建议文化局未来用登录的古物啦。透过文物普查，除了会当加深在地人才培育，和专业人才留伫咧家乡，确定城乡青年回流就业的机会甲可能性，嘛来拍开文化资产维护专业教学甲地方庙宇合作的先河。大中华新闻林桂英鹿港采访报道。
合肥镇新庄社区关怀据点安排四大上体适能的课程，对着老师摆动身体。新庄社区发展协会理事长黄鸿山，甲社区哦打造成快乐天地，活力十足的课程内容，吸引在地长辈出门踊跃参加活动。来喝水，来，再来往上继续。你无听到制造感这么强的音乐，顿时搭配合肥镇新庄社区的中正体适能班所跳的有氧舞蹈。体适能老师表示，透过简单好记的动作，长辈也会当跟上节奏，而且节奏感较强的音乐也较会当吸引人的注意，袂让人感觉真无聊。今仔日有两个协会来了，阮迄落教啦，啊，我迄落一个重听协会啦，咧关心这老伙仔健康啦，看有迄落。我感觉这是真好诶，迄落吼，啊，过来就是阮有做这个体智能，就是弘道协会来办诶，来教。我感觉吼，咱即卖这个政府对这个社会这下老伙仔吼，照顾了拢足好诶。啊，阮是做一个理事长是对啊，政府的一个责任安尼吼，啊来弄哦，搁较好咧。彰化县动听福利协会派人到新庄诶活动中心，替长者做听力检测，透过简单诶医疗设备检查耳腔是毋是有破损诶情形。详细向长辈说明状况。新庄啊，社区啊，吼，足关心这个长辈。啊，阮拢有伫咧拜六、个礼拜有准备这个免费的午餐，互这个长辈食用。啊，运动了啊，吼，运动了算大家会较腹肚发枵，啊，拢互大家长辈吼，会安尼用个餐，啊，再搁转去休息。啊，阮用餐的物件吼，大部分拢是有自己栽种的，啊，嘛有迄个无够的部分，再艺术家朋友去。理事长表示，社区安排真侪活动，就是希望遮会当成为社区长者的生活重心，让因愿意走出家门，拍开心房，认识新朋友，学习新的事物，会当愈活愈少年。大中华新闻叶宏武、何美采访报道。为了落实垃圾分类资源回收的工作，何美镇欢社里是来成立资源回收站。各地民众将厝内底废弃物品整理好，提到回收站来做垃圾分类。安尼唔来当落实资源回收的目的，民众可以当来换生活物资。何美镇欢社里成立资源回收站，里长陈柏宇透过本文宣，也阁有公布的方式，把消息传达予在地居民，通知因会当将厝内废弃的垃圾整理好，起来回收站。环保署吼，一直咧鼓励咱彰化县吼，做各乡镇吼。目前是咱河尾吼，受两个里啦。啊，我是第一个里做咧资源回收站吼，甲分啊足清楚的吼。会使讲我看足侪人咧做资源回收，社区咧做应该是目前是环社里上大场的。啊，因为咱镇长一直咧鼓励讲吼，因为垃圾分类爱非常的重要，因为无咱垃圾会愈来愈多吼。啊，因为公所一直咧鼓励，啊，所以我甲这间本来是废墟的古厝吼，改做一个资源回收厂，啊，鼓励咱各位吼里面吼，啊，认真来甲咱的垃圾分类，甲一寡会使资源吼留的，啊，咱垃圾量则袂遐尼多吼。社会资源吼，咱大家共享吼共用，然后有这个回收站的话。整个里面吼，会当摕一寡咱一寡回收的物件来到咱回收站遮吼，爱讲会讲哈，像里长讲的，会当阁换一寡礼券，或者讲换一寡洗衫粉，有诶无吼？我感觉这项也是一种创举。欢社里利用荒废的古厝改造资源回收站，分作纸类、塑胶类、铁类等六大类。如果你面板都分甲遮尼详细。现场有志工朋友会当帮忙协助分类。当然啦，社区安尼吼较方便啦，啊，咱若捡偌济，无偌济安尼啦，会啦，较省载遐远啦。欢社里的里长表示，会用比市价搁较悬的价钱收缴里面客来的资源回收物。现场也准备真侪生活用品，也搁有礼券，予居民兑换。做好垃圾分类佮资源回收。地当达成垃圾减量的目标，优质的生活环境需要大家做伙创造。多中华新闻叶宏武、何美采访报道。彰化县文化局为着要让小朋友度过一个愉快暑假，是来举办这暑期的文化营队活动，总共开放1290个名额。
爱电影创作的你不能错过的年度盛事。2017屏东电影节金钟奖微电影创作大赛起跑喽！收奖奖金高达300,000元，报名从即日起至10月13号止。相关讯息请上屏东电影节金钟奖微电影创作大赛脸书粉丝团查询。进攻！进攻！进攻！加油！加油！加油！席卷亚洲，人气最夯，台湾原创通灵少女。遥控器按下 SMOD 进入通灵少女，全剧6集就在 Super MOD， 精彩剧情让您完整看个够。更多服务详情请下新频道有线电视。有了 Super MOD， 我家就是电影院，院线强档周周抢先看，简单按一下，万部高清影片任您选。现在申办光纤上网 Super MOD， 让您免费看哦。详情请洽0809-009-658。凯波大宽屏 Super MOD 送您免费电影随选随看，遥控器按下 SMOD 就有免费看片金。周周强片随选随看，你家就是电影院。强档电影周周看强片，全区适用看片金。脸书搜寻大彰化新闻粉丝团，按赞分享，再送您凯擘影城电影票。更多好康资讯，请洽新频道数位有线电视。乡亲，等下大中华新闻的现场来看，学生囡仔开始要休学咯。每年哦，中华关文化局拢会利用暑假期间举办暑期营队活动。今年的活动哦，共按即个7月8号开始，一直到8月26号截止，总共是来规划35个梯次，1290个名额，包括自然生态探索、人文历史存放、艺术创作体验，以及科学表演、艺术展览等等。28号开始受理网络报名。最佳男主角。酷毙的表演，插入今年暑期的野队气氛。文化局指出，今年的暑期野队总共有35个梯次，内容规划有生态、艺术、文化、甲科学等等，要让小朋友过一个健康、幸福暑假。那这个营队的特质非常多，有户外的，比如说像海牛的体验啊，那有山林的这个导览，那有像这个古迹、鹿港古迹的导览，那也有室内的，像这个南馆、北馆、布袋戏、歌仔戏，那也有类似像这样子绿手指哈。今年暑期活动一挂热门的野队，一开放报名就马上抢抢了了。文化局也计划增加名额。未来有没有可能增加名额？我们当然是希望能够增加名额了哈。那这个营队目前的举办呢，其实我们这次是又有增加经费这样子，那我希望明年可以增加更多的经费。其实呢，文化局办这样的营队，一方面是让我们的这个小朋友们在暑假的时候不要每天都坐在家里面看电视这样子。文化局强调，今年的暑期野队6月28日开放网络报名，拢总1290个名额。好友家长卡手爱卡紧，大家快乐放暑假，好不好？大中华新闻张世良、中华采访报道。八得到民族工艺奖有六港第一受称号的柯丹春老师，按12岁开始渐刷生活，到今嘛共80岁了。透过咱的镜头，要带乡亲来去国立中华生活美学馆欣赏柯丹春老师的立体绣作品。一针一线，切出美丽图样。为12岁就开始渐线人生，今年已经80岁的柯丹春老师是国内相当有名的立体刺绣工艺家，伊的作品真真实，常常让人误会是真的。啊，来看到这真的啦！伊才叫我讲，你唔通掠去椅仔顶面呢？我椅仔买啦，我切算因讲300只活的，甲我换你都换袂着啊。
事实上，靠单村老师的赤手人生，也不是一开始就创作立体秀，一开始专注伫平面的创作，一直到1993年开始，才将传统的平面秀面转化成立体活泼、有生命力的立体秀。靠单村老师讲，立体赤手是袂当叮当，一赤唔对，就爱叮来。上困难就是啥物？你知道？我这个就无法度通改。你修好了对唔？你即要要改较小的时候，你我加起来就破去啊。困难就是。分享难定的立体赤手作品，即个展览展出柯丹村老师将近20年的作品，总共53件，要和大家分享传统甲现代手工艺术创作。大中华新闻张世良、中华采访报道。来关心溪湖果菜市场的交易行情。今日的总交易量哦，共有54公吨，平均的价钱是每公斤27.4元。继续来看详细个情形。果菜上价86元，中价52元，下价31.5元。青菜上价95元，中价68元，下价35元。豆仔上价90元，中价62元，下价37元。金瓜上价25元，中价17元，下价15元。在花上价91.6元，中价84元，下价79.5元。高丽菜上价36.6元，中价25元，下价20元。包心饼上价30元，中价20元，下价15元。葱头上价29元，中价25元，下价22.5元。菜头上价22元，中价14元，下价8元。葱仔上价50元，中价40元，下价30元。我上价38元，中价28元，下价20元。苦瓜上价88元，中价61元，下价37.1元。明仔各地区拢是一个混合天哦，气温偏高的天气，高温大约伫咧32度至35度左右。拜三到后礼拜日，太平洋高压哦渐渐来减弱哦，我哦落雨的范围卖豆豆来扩大。以上就是今日的大中华新闻，感谢乡亲的收看，我是林桂英，咱期待再相会。向前冲！一则广告让您的品牌行销更全面，一则广告让您的知名度直线上升，接洽最公道，效益无限大。广告特拨专线7119440，7119440。行下来，大树卡六点比，大中华新闻专题在地上水，请在地人带路，今日咱的日常生活，讲出咱的上水故事，请准时收看。